来，这个字如果事后要编辑的话，你就对它点2下，就进来了。OK， 点2下就进来了哈。来，再看一些比较常用的哈。假设一样哈，这边再打一些字，后面我们这边点进来再打一些字。如果说等一下这些字，如果把它选到之后，没有就选完之后，这边写个项目符号及编号。你要用编号，就帮你加1、2、3，没有？或者说以字母编号小写，还是要用大写，没有？或者说项目符号就圈圈，不要就点关闭就好，它就拿掉。那还有像行距部分，没有？就字和字行的距离，就行的间距，预设是1.0，比如把它改2.0，没有？就变2倍，没有？原本2倍，如果2.5就2.5倍，你要变原本的再点1.0，又改回来，这个叫行距，那还有像比较重要像那个什么对齐设定嘛，一般就像那个 Word 一样什么靠左，还有什么字中，说几行字都字中对齐，没有？我把它做什么靠右，靠右贴齐，没有？就左中右这最常用。那如果说我现在后面这边，那我们要加一些符号，你可以点这个，这叫符号。看到几度的度，没有？度的符号，还是要正负，没有？加减这个叫正负，还是要直径宽，有没有？还是要什么几乎相等，有没有？这边几乎相等这个符号，还是要其他的。这当然看情况去用，有些它可能说电子方面常用哪些，可能什么电向流，有没有？有些可能是像工程方面的什么边界线，有没有？或者说什么中心线，有没有？他们就用到这些符号，看情况去用了。好，来这里看一下，看一下这个。